贾永婕和老公到东京参加马拉松，在摄氏5、6度低温和大雨下，以3小时57分的成绩跑完42公里，打破个人纪录，也是他去年脚伤骨折复发后首度参加马拉松赛事。虽然脚趾头泡在水里跑相当痛苦，但他也感谢超级配速员老公一路上的激励。艺人贾永婕 vs 老公王兆杰，最后1.5公里，摄氏5、6度的低温，还下着大雨。贾永婕在战东京马拉松，担任配速员的老公全程跟在她身边，盯紧着爱妻步伐，最后终于完成目标。艺人贾永婕耶，我破了，我破4了，我没有想到我可以破4。超级下很大的雨，冒雨以3小时57分的成绩跑完42公里，打破个人纪录。在女性顺位中，8000多人拿到1309的名次，这也是她去年脚伤骨折复发后首度参加马拉松。艺人贾永婕最痛苦的是，脚趾头就是脚永远是泡在水里的，所以鞋子也是硬的。因为我穿的鞋底是比较厚的，所以鞋子吸水了之后就会稍微弹性变没有那么好了。糟糕的天气，贾永婕一度感到难受，好在一旁的老公不停激励她。艺人贾永婕，老公就说多30秒，你要吗？我就哦，好。所以就努力的一直加速。所以其实他讲那些很机车的话，其实还蛮有用的。这回东京马拉松气温只有6度还下雨，不过台湾长跑好手曹纯玉以2小时36分14秒排名17完赛，打破近15年的台湾女子马拉松全国纪录，更达到世界锦标赛参赛标准。最后倒数门就要关上，世界6大马拉松定大会实现，简称关门。日本的赛事更常见分段关门，东京马拉松每5公里有一个关门点，大会总关门时限是7小时，参赛者们使命跑，就怕一不小心被关门，远飞日本就白费了。